我4点多就到这边了咯，弄了东西，弄了面粉啊，开档啊，因为早上呢很多人在吃油条，所以我要早点做。 这里是其中一间工厂 ，supplier 会从这边进来，然后进到我的 dry store。butterfly 都油条都会全部在这边 make。这个是一个 bowl lifter， 然后再进去这一台 dough divider。 然后我们就会 pack 那个油条出来。以前没有看命名的，就放油条就这样了。哎呦，那个好像沙拉巴 store 这样的推的，下雨呢就可怜了。还有没有灯？没有 electrical 的啦，用那个外国 kerosene oil 呀。 炸那个油桶，那个也是用kerosene oil放的。那时候我外公外婆年纪大了，生病了，我妈妈就接手做那个油条咯。以前的打粉很简单，掺泡盐啊粉啊放下去就可以了。他有跟我讲，我做这行呢很辛苦的，我好练的，我帮你。 他妈妈要走的时候也是有交代我，我赚的这个钱哦，我识破有学的，他讲我就说好，我答应你啦，我怎么样辛苦我们也要做下来啦。中学我读大概中一、中二这样吧，是不是我就开始帮我父亲了？ 我们做父母，希望他会有点读书的天才嘛。但是他自己说他不要读，他要学就要帮了，然后就给他帮了。I remember that I was 9 years old，放学就跑下去 没有太多的改良的，我还是会保持那个传统的味道。太多，太多，对呀，每天面对的油条，炸的每一点就开心哦。 我用的是这个椰油，就因为那个椰油耐炸，还会脆一点，还有香味。手工的东西不是机器嘛，一定要表演一下。如果看到你表演，他很高兴嘛。几百年就在这边了咯。啊，几百年了。几百年了，几十年了。我们算百年的了。哈哈哈哈哈。 我们三个人很少吵架的，不管东西好还是不好，都要 communicate。我就跟他们讲，你们看报纸哦，钱在银行，人在天堂，儿女在公堂，打了我就跟他们这样讲，不要有这个事情发生。曾经我问过我的niece，长大要做什么？有嫁给。 If my parents would like me to take out the 油条，我希望可以 continue 我老爸的油条了。到第五代、第六代，I don't care， just 做而已。